真经的最后2个字有一些连结啊。
得今天分享的都蛮好的。那或许再补充一下，就是先父也有直接过我们的意思，因为或许在讲的时候，家长会建议就是这两天的那个活动应该可以更清楚一些。那这边也罗老师讲的，那就是第一个是代表就是弥勒主题，因为就是讲弥勒佛他的这个修行的信心行政的例子所以第一个是就代表，因为一般我们在修行，我们的修行很多要这个直接就是苦海，然后又到轮回的路，所以我要操作到无极体间，回到那一个没有任何痛苦的地方。所以第一个就是弥勒主持人修行的第一个例子。那第二个例子就是你主持在达到那个境界之后，开始也提到，就是是相不离本体，本体不离形象，也就是阴阳相对，但是阴不开阳，阳不开阴，就是生命也会痛苦，也会快乐，光明黑暗也不开的。那道的本体跟一切现象本体一样，都是不开的，一样都是一体。那第三个，弥勒祖师又体会到，刚刚开的阴阳对待，那第四体会到就是现象就是本体，本体就是现象。因为我们刚刚会讲道就是道理，然后很多的这种道理，然后人情因很多的分别。那其实弥勒祖师最后的境界就是一切所有的一切都是一个大我，没有任何小我的存在。所以才会讲无边大悲，因为所有外在的一切都是我就是宇宙一切，宇宙一切就是类似这样的概念。所以才会讲它实际上就是无边大悲。所以当我们在不断的在念思考的时候，其实也不断的在去印证这个世上所有生命里面的痛苦是真的痛苦。我的好也等于别人的好，这没有任何的区别。所以当他们弥勒祖师结果，他们达到那样的境界，不断的帮助我们的心达到那种，我就是跟宇宙所有生命里面所有的生命一样，就是自己的没有任何区别，我就是一个大我。他那个大我其实就是讲的一个概念，就是这个大道的没有任何的大我小我。没有任何的对待，没有所谓的善恶，所以当四句话其实还有在所谓的阴阳对待，因为我不好，因为你不好，所以我希望达到光明快乐。但是我们以前常在无私理念，检讨在上面检讨，还有所谓的那就是快乐，都懂得感恩感谢，都有正面的能量，但是到了无极体这些所谓要改变到更加美好的都是不掉就是我们的努力，相信就是没有任何的对待，要说那个一切的你好我不好，你不好我好那种概念。所以我觉得这个虽然很简单，但是真的包含所有办法一切，他们就会要就像你刚才讲的，还有跟大家讲的这些，是一个对，就是那个重要的，就算不知道他的意思，但是会慢慢的帮助自己的生命变得更好，然后个人增长。好，那接着我们就来延续去探讨这个部分。那昨天在做全关注的各位伙伴，还是有不太